最近几天，宝能又火了。没错，就是2015年举牌万科，被监管层直斥妖精害人精的那个宝能。不过这一次不是因为野蛮人行径，而是一通让人惊掉下巴的操作。为了卖房，直接造了个假的地铁站牌，安置在售楼部的旁边。近日，在济南市章丘区安立方路，一块地铁站牌竖了起来，站牌上标着8号线安立方站，还加了个括号，标注宝能城。这个宝能城，也就是宝能在济南开发的房地产项目。大家应该听过地铁一响黄金万两这个说法。地铁本身是非常有限的资源，具有一定的不可复制性，所以地铁这个东西对房地产项目非常重要，对于项目的价格和销售的影响可不是一星半点。那么这个安立方站真的在建了吗？10月6日，济南轨道交通集团对此予以否认，表示该站牌并不是轨道集团设置，2期建设规划仍在审批中。地铁从规划到落地有很多流程，目前公示的线路走向、站点位置等都不是最终的版本。据悉，上述提到的8号线是由济南开往章丘的市域快线，属于济南地铁2期工程。线路西起邢村站，东至山东大学站，工程全长约23公里，设车站10座，连接起唐冶片区、盛锦片区等区域。目前项目还在审批中。10月7日，站牌事件在网络发酵后，章丘住建局责令宝能拆除假站牌，并进行项目整改。对此，宝能连忙打了份整改报告给章丘住建局，并在报告中表示，为大力推进项目建设，积极推动产城融合，我司提前部署制作了地铁站宣传牌，计划在规划正式获批后公开，意在向项目周边居民传达该重大利好消息，同时提振投资置业者的信心。宝能的意思是，他虽然办了坏事，但出于一片好心，一切都是为了人民，为了地方建设。宝能还在报告中解释，宣传牌到货安装后，始终全部遮挡，未对外展示宣传。显然，宝能言下之意是，我自己花钱买块牌子，立在自己地盘，给自己看，不过分吧？最终，章丘区市场监督管理局对外通报，对宝能城涉嫌虚假宣传的行为，已进行现场检查，并予以立案调查。为了卖房，开发商们变着花样炒地铁、炒轨道，对于购房者应该说是见怪不怪了。但像宝能这样做戏做全套、自己造站牌的，应该是国内地产史上的头一回。所以这种手段都用上了，宝能这个项目真的是卖不出去了吗？还是宝能急需房产项目的回款呢？济南宝能城是宝能在济南开发的城市综合体项目。2019年1月，宝能以6.3亿的价格拿下济南市章丘区的宝能城项目地块，项目土地面积325.3亩，其中有178.4亩是住宅用地。住宅方面，最高楼面地价为1731元每平方米。在拍地之前，2018年1月，济南章丘区就跟宝能集团签约了宝能城项目，项目总投资100亿元。按照要求，项目建设内容有金融中心、科技园、购物中心、商业街以及高品质住宅。不过，这个项目的进行似乎不太顺利。2020年3月以来，济南宝能房地产就因为施工合同纠纷，多次被告上法庭，而济南宝能的1960.78万股权已经被质押给了资产管理公司。直白的说，就是差钱了。目前济南宝能城新开盘的住宅项目，价格是每平7300元起，但销售情况着实有些惨淡。根据资料，济南宝能城在2020年拿到预售证，可销售的楼房总套数有795套，今年卖出去了206套，没卖出去的套数为589套。也就是说，在可售楼房中，74%的房子都还没卖出去，真正卖出去的房子只占26%，三分之一都不到。2002年开始，宝能地产成立，至今18年了，宝能地产始终无法进入100强房企行列。但初期的宝能显然不想踏踏实实盖房子，这样起效实在太慢。于是，万科、华侨城、金地、金融街、远洋都在资本市场上遭遇到了宝能的抄底。其中最广为人知的
就是2015年的万宝之争。2015年，宝能系通过撬动万能险，以小博大，向当时中国规模最大的房企万科发起进攻。短时间内，通过不断增持股票，成为了万科的第一大股东，并第一时间召开临时股东大会，提出要罢免万科高管团队成员，具体包括董事王石玉亮在内的12名高管，企图控制万科。此举遭到万科的激烈反抗，万科宣布临时停牌，并拟以新发行股份方式收购深圳地铁资产，狙击宝能系。此后，双方陷入僵持，直到2017年，保监会对利用险资乱举牌的现象进行了严厉的处罚，撤销前海人寿董事长姚振华给予任职资格，并进入保险业10年，才阻止了宝能吞并万科的计划。2018年，宝能系开始大规模减持万科的股票。在外界看来，万宝之争就此尘埃落定，宝能系无疑是股权争夺中的失败者。不过，从财务投资的角度讲，宝能系这笔买卖可谓相当划算。有媒体做过统计，一场万宝之争，宝能套现超过了560亿元，看似败退的宝能，却在资本上迎来了胜利。也不难理解，为何将宝能比作野蛮人的内在逻辑了。在资本圈混得风生水起的宝能，自然希望将这一好运延续到地产圈，打造属于自己的地产版图，完成向往已久的地产梦。从前期规划、早期圈地、地方框架合作，宝能在地产领域的投入愈加增大。2019年，宝能地产业务再度明晰，地产开发业务投入宝新置地，产业地产业务则以宝能承发为主。那么，宝能带来的产品又是如何的呢？纵观全国，宝能的维权事件不在少数，大多逃不过2个字，也就是质量。例如，宝能合肥的项目合肥宝能城交付当天，业主因质疑宝能城房屋质量不合格，惨遭殴打，抗议至今收效甚微，墙面鼓包、工程粗糙等问题至今还未解决。还有无锡宝能城，这个交付未满3年的项目，也频发维权事件，车库漏水变成水帘洞，绿化少得可怜，完全不像是单价2.3万的楼盘。再是合肥的宝能环球金融中心超高层建筑群项目，经历停工、烂尾、维权，多年过去，如今还是一片菜地。2019年，克阿瑞最新数据，宝能地产业务的销售额依旧惨淡，仅为83.2亿元，而当下百强房企的门槛已经超过200亿。即便如此，宝能还是高喊口号，声称宝能地产板块不迟于2022年上市，做到行业前8，利润超400亿元，公司估值达5000至7000亿元。根据财经杂志报道，为上市融资，宝能地产与投资者定下了12%的高息对赌，即宝能先期融资300亿元，对投资者的允诺是，如果2020至2022年宝能地产还没能实现上市，投资者可以拿到12%左右的年均收益。有趣的一点是，尽管宝能地产板块销售业绩不佳，但是它的布局遍布全国30多个城市，旗下控股企业超200家。与普通的房企不同，宝能地产除却产业地产业务外，还涵盖了建筑、装饰、物业、商管、新材料以及人工智能等多个领域。数据显示，自2017年始，宝能产业地产投资总额超4000亿元，获地超万亩。在商业地产方面，宝能曾计划5年投资1200亿元，如此野心，效果如何？相信销售额已经给出了答案。如果报道的12%的高息对赌属实，那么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宝能只能不惜一切代价提高销售额以及销售利润，立个假站牌，对于宝能来说，又算得上什么呢？